漏尿医学名称为尿失禁，指的是尿液不自主地从尿道口漏出，多发生在女性身上。数据显示，在全球范围内，尿失禁患者病例数高达20亿人，而在中国成年女性当中，约有 19% 的人患有压力性尿失禁，50岁后的发病率更是上升至 28%。一打喷嚏、咳嗽就漏尿咋回事？一、盆底肌肉松弛。盆底肌肉是围绕在膀胱、尿道和直肠周围的肌肉，它们在控制尿液和大便的排出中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如果这些肌肉松弛，那么在打喷嚏或咳嗽时，尿液就可能会漏出。这种情况通常在生育后的女性中更为常见，因为生育过程可能会导致盆底肌肉的松弛。二、子宫脱垂。漏尿也就是尿失禁，可能跟某些疾病发展有关，其中女性出现子宫脱垂，往往有漏尿的困扰。子宫脱垂指的是子宫这个重要器官从正常位置沿着阴道下降，甚至突出阴道口的情况，原因是盆底组织功能薄弱，在疾病的影响下容易尿失禁。因为子宫脱垂之后，腹部处于压力增大状态，压力无法均匀分布到尿道、膀胱，因此才会尿失禁。三、子宫肌瘤。子宫肌瘤是一种常见的生长在女性子宫内的肿瘤，大多为良性，恶变风险较低。引发子宫肌瘤的原因有很多，包括遗传、饮食、情绪、药物、性激素水平等。如果子宫肌瘤较小，患者通常不会有明显的症状，但如果子宫肌瘤突向子宫腔内生长，这种被称为子宫黏膜下肌瘤，患者会出现腹痛、腰部疼痛、经量异常等症状。一旦子宫肌瘤增大压迫到膀胱时，就很容易引发漏尿。不要害羞，4类人或许需要特别注意。一、孕晚期女性。妊娠期女性体内内激素水平已经发生明显变化，盆底肌处于相对松弛状态，体重也随之增加，尤其是孕晚期女性变化更为明显。这些因素会导致女性在妊娠期或产后出现尿失禁。二、中老年妇女。在中老年妇女，特别是有过顺产经历的中老年妇女比较常见，有些患者由于羞于启齿或者不好意思讲述等原因，通常不会选择去看病，但是发病率比较高。患者由于在年轻的时候顺产，特别是多胎顺产，对盆底肌会有一定的拉伸和损伤，随着年龄的增加，肌肉进一步松弛，就会出现漏尿的情况。三、存在神经系统病变的人，例如脑血管意外引起的偏瘫患者、胸腰椎骨折等引起的脊髓损伤患者，经尿道前列腺电切术后损伤尿道括约肌的患者。神经、肌肉的功能受损，将丧失控制排尿的功能，从而患上尿失禁。四、压力大、容易精神紧张的人，常因为主管排尿的神经不能准确向膀胱送达开关的信号，造成排尿障碍，表现为突然出现强迫性的排尿欲望，很难憋住，排尿次数增加，白天大于等于8次，每次排尿量很多。尿失禁怎么办？做好这5件事，让尿失禁绕道走，别不好意思看。一、咳嗽前先收缩盆底肌。漏尿患者可以在每次咳嗽前先缩紧肛门，收缩盆底肌，再咳嗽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控尿反射训练。通过这种方式可以提高控制尿失禁的能力。需要提醒的一点是，自己用这种方式训练前，需要在专业医师或治疗师指导下如何收缩盆底肌。二、药物治疗。药物治疗也是改善尿失禁的有效方法，比如抗肾上腺素药物可以抑制尿失禁的症状，使患者的尿失禁症状得到有效控制。此外，还可以使用抗抑郁药物，改善患者的情绪状态，从而改善尿失禁的症状。三、保持正常坐姿。日常生活中一定要注意纠正坐姿，比如说要纠正3七步、翘二郎腿等不良的姿态，不然骨盆底肌群很容易因为受力不均而受伤。建议女人们坐着的时候，要挺直腰背，放正自己的双腿，收紧自己的腹部。端正坐姿还能够帮助瘦小肚子，避免小肚子突出。四、调整心态。
很多人出现尿失禁后，心情会大受影响，甚至出现抑郁、焦躁等不良情绪，极大地影响正常的工作和生活。建议患者不用紧张和尴尬，毕竟尿失禁是可以治好的。因此，一旦出现漏尿的情况，要引起重视。5. 养成良好的排尿习惯。对于有压力性尿失禁的患者，可以增大排尿的频率，每次排尿的时候，可以试一下中断排尿，排尿一半的时候就开始忍着不排，稍等片刻之后再继续排尿。如此反复锻炼，有助于恢复尿道肌肉的收缩力，减少尿失禁的可能。如果建议每次排尿的时候，应尽量排空膀胱的尿液。总之，尿失禁问题可大可小。当发现自己出现尿失禁时，一定要引起重视，并积极进行治疗。这并不是难以启齿的尴尬，而是身体暂时出现了状况，积极进行治疗，便能摆脱这种情况。